我们的世界是靠概率运行的吗？看看赌场，他们如果不是有概率优势，赌场根本就不会存在。再看保险公司，经营全靠精算师计算概率和预期回报。股票市场也一样，大型机构投资者很多使用期权作为对冲风险工具。期权的底层逻辑和定价就是基于计算市场波动的概率，所以我们的生活往往离不开概率，但是我们却往往不用概率思维进行投资，而是用线性思维，这就是无法和市场同步的根本原因。要脱离这种线性思维，就必须改变旧思维框架。期权的应用是最能帮助我们的工具，但必须知道如何计算概率。我将逐步解开其中奥秘，请继续关注我的频道。